干包工头是真不好干的，搞个装修公司是真难搞，有合作但是收不到钱。这个楼我搞了几个月，看那个来有栋楼都烂尾，房子卖不掉。这个地方我还有10几个 W 没收回来，都是3星市啊，很难收回来，都是辛辛苦苦挣的钱啊，没办法，它成了烂尾啊，收不到。今天我们又出发去江津了，今天不开车去。我们都是坐那个轻轨过去。今天周末嘛，开车的话多得很，有点恼火，都不开车了。关键是今天晚上有可能没得回来，明天才回来。我们往轻轨站走。我们那儿到了那个吊灯儿，这边是5号线的终点吊灯儿，这边都要换那个江条线，也是5号线，到那儿也要换车呀。然后在这边再坐轻轨到那个江津，大家看下那个列车表，这是江津，马上要到江津了。我们现在到这个江津新城，滨江新城，这是轻轨站。我在这个地方待过1年，给大家看看对面那一栋高楼，外装就是我搞的，所有的外装全是我弄的。我在这个地方大概有前后有1年。那时候我在这里，这轻轨还没建，这一圈房子都没建，就是这栋高楼先建，然后这边建了一点，这些房子建了，然后像那个后面那些房子都是没有建的，还有对面那些房子都没有建的。这个地方叫前河龙湾，这是1期。这个楼我搞了几个月，那个是16年的时候吧，是15年的时候我都忘记了。外墙是我装修的，这所有都是这个小区。然后那边有2期在后面，2期3期在后面，到那边去看一看。2期我也搞了有半年时间，给大家看看啊，这是2期，看那个来有栋楼都烂尾，房子卖不掉。这个地方我还有10几个 W 没收回来。哎，这个是17年搞的，17年搞的，10几个 W 这么多年了，收不回来了。哎，提起这个地方啊，都是3星市啊。这个地方10几个 W 都已经7、8年了，7、8年了，很难收回来，都是辛辛苦苦挣的钱啊。没办法，它成了烂尾啊，收不到。还有武汉那边还有几十个 W， 都是我自己包里掏出去的，不然的话哪有现在这么难受？要搞什么事情随便都搞一搞，但是也没办法。今天过来也是想找在公司里看看能不能收一点，然后顺便去找那个文文，他是老挝的，去来见个面。大家看到这是1期的，商铺都租不掉，好多年了，这都已经快10年9年了，租不掉。大家都知道了，为什么没钱，就是烂尾了嘛。这是1期的哦，都租不掉，2期更不行。重庆的小吃，这个是啥子？豇豆干儿。骨头干儿，好吃的。骨头干儿啊。来吧，凉面。这个啥子？米糕。西米糕。西米糕喽。说凉面嘛，有凉糕饼。凉面。好巧克力。我看看，那也是凉面。吃凉面嘛，那走。江津万达广场，江津万达广场，大家看一下，我们去看看这个广场怎么样？这是1号门，这广场舞还打码不少。我们进去看看。还没回去啊，我人现在还在江津。广场舞跳的可以。这个万达里面还是干净，看到没？好几层呢，这个环境很可以，就是没什么人。现在生意不好做啊，卷啊，没什么人。
这个台阶4还可以，生意还可以，不少。台阶4生意还可以，这个可以，小孩子攀岩。小妹妹还挺厉害的。这个万达真的可以，真金这边的修得很给力的，大家看一看，环境还是很 OK 的。那边还有灯，射灯，这是下面。还是很 OK。昨天晚上没有回去啊，在将军休息的太晚了。哎呀，去收账，等到那么晚，等回来了，还是没收到钱呀。今天再去找一下。也去看了一下那个文文，跟他见了个面，聊了一下天。不方便拍视频啊，就没拍啊。但是到这边来，主要的任务还是去收钱的，没收到，昨天没收到，今天再去看一看。哎，实在收不到，还是要回去啊，没办法。那前面是芨江大桥，对面那个房子是将军的老城区，这边就是昨天拍的那个秦河楼2期，那边是红星美凯楼。我们到了红星美凯楼去5楼去找那个之前合作的那个罗总。烂尾了，烂尾了！疫情搞得各行各业都卷得很，看看你们烂尾成什么样。这个整个红星美凯楼商业主体的外墙是我搞的，那是17年、18年一个小区3千。这个商业综合体，这外墙全是我们弄的。一直到前面很长很长，好多年了，哎，人气不行啊，一直往前面走，有几万米。看一下这个整体，这里是个电影院，这是美凯龙的红星美凯龙的内部，5楼，往这下面。酒店还可以，这是用罗总公司里发的，以前我们在一起合作的，是没看到弄。刚才到那个5楼去跟那个罗总聊了一下，之前就是我们一起合作搞的这个外墙装修，整个这个商业部分的1万多个平方吧。然后聊了大概有半个多小时吧，他跟我说了那个开发商讲呢，下个月给我们解决。本身这个事情给我们拖了有7年了，应该7、8年了，这早就该给了。这次呢想的办法就是把那些很多房子没卖掉的便宜处理，降价降1半来处理掉，用一笔资金把我们的这些工人血汗钱给他付了。确实他们自己都不好意思了，本来这个钱是该给的，斤斤计较的，所以现在在国内包合作干包工头是真不好干的，搞个装修公司是真难搞，有合作但是收不到钱。你们有没有类似的情况？应该有不少吧，大家可以在评论区里说一说，你们说说你们还有多少没有收回来，有多长时间没有收回来。